大语文千万字，逐工要甲大家做伙来摆一日。今日咱新闻报道，咱台湾正式开始做 AZ 疫苗预防针。这几款电视中带头先做，一个看时间差不多是下午7:40分。今日要甲大家小解这一字，就是针，时针的针。这个针古早是一款打击的乐器，中是空心的，一般用铜或者是铁拍的，咱讲针。若是庙里有神明或者是贵宾入门，都会敲钟擂鼓来欢迎。另外，算时间的计时。咱讲时间，带大家做伙来小解两个词。头一个，咱做伙来看到，读做后钟，也就是脑笛啊、脑钟啊，都是喙接脑后这粒圆锥形的物件。第二个词，读做乱钟啊，也就是脑钟啊，某人讲是琴钟啊，专门叫人起床的细粒时钟。咱用一句话来举例，甲这两个词甲做伙。譬如讲，这间学校的校长实在足认真，便若是孙老看到学生囡仔上课咧拄句，伊就亲像乱钟啊。会甲学生叫精神，顶回还有一个学生感冒无爽快，后前发炎，校长亲身塞车载伊去互医生看，会当讲是校长兼讲钟。今仔日小解这一日，钟提供予大家参考。